场的小红娘们，大家好，我是主持人百克力。Hello， 大家好，我是最爱给年轻人牵红线的萌姐毛毛子。Hello， 大家好，我是萌姐和白老师的神助攻思文。欢迎大家来到全新改版的《中国新相亲》第四季，《中国新相亲》，爱神启临门。再次感谢我们的两位爱神姐姐，来，各位请入座。本节目由世界领先科技、健康深度睡眠的喜临门床垫独家冠名播出。要问一下楼上的玻璃房里的五位男嘉宾，你们准备好了吗？哇！啊，希望你们今天能够抓住机会啊！哎，咱们啊，今天要上场的第一位女嘉宾啊，就是她说自己是1.25倍速的女友。嗯，1.25倍什么意思？就是她应该是反应很快，有可能说话比较快。你是几倍速的？我一般都1.5倍速的。就你知道我平时看那个提字器啊，那个提字器翻的时候就爱神启临门，我觉得就非常的不适应我的语速。你瞎说，我们这个节目怎么会有提字器？萌萌子平常是几倍速女孩？0.75倍的。你这么慢吗？我是对树懒型。没有，我就是觉得该快的时候快，然后该慢慢品味的时候也要慢慢的品味一下。了解。今天我们这个女孩说她是自带特效的，看来她平常生活当中是一个急性子，因为她说话是1.25倍速。这究竟是一个怎么样的女孩？让我们有请今天的第一位女嘉宾。来自于真爱网。哇，好美呀，身材好棒，太甜了，好白啊，身材很漂亮。大家好，我叫邓梦琪，然后呢今年21岁。好美啊，好美。然后我目前就读于英国曼彻斯特大学，读的是那个金融专业，而且是个高学历的学霸。然后那个陌生人都会觉得我很高冷，因为我喜欢穿黑色，但实际上我是一个说话很快的1.25倍速女孩。哎呀，他说话也太快了，这个嘴好像租来的吧。我觉得不止1.25倍速了，我会觉得跟他在一起以后两个人吵架我会吵不过他。今天来到这个节目，我想找一个有着李诞式幽默、张翰颜值的霸道总裁。啊，等会儿，等会儿，谁？李诞是幽默，张翰是颜值。张翰还有00年的粉丝。张翰为什么就不能有00年的粉丝？那我当仁不让了，兄弟们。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吧。你是个闷葫芦，你跟幽默不搭嘎的。就是张翰，我觉得他长得特别帅。就他那堂主吗？对对对，就好霸道、好帅的感觉。要让所有人知道。这个鱼塘被你承包了。我觉得地球上不存在这种人。长得又帅又幽默，不就在说我吗？好，我承认了。当我遇见你，就为你站。有请我们的梦琪来到这里。你觉得在娱乐圈当中哪一位男艺人能够达到你的标准？有没有这样的人？有，但是他已经结婚了。谁啊？张若昀。哦，张若昀是李诞式的幽默吗？至少都姓张吧，可能。对，至少都姓张。我觉得这样好难找。我觉得现实中男人一般都是李诞式的颜值和张翰式的幽默吧。李诞式的颜值和张翰式的幽默。张翰式的幽默那也蛮幽默。那个姐姐，一会儿你看一下上面谁是张翰式的颜，李诞式的幽默咱看不出来。哎，我赶紧看一下，站起来给我看一眼。哇，有一个超帅。哇，好帅啊。哇，全是张翰啊，我天。
你刚说了你是一点二五倍速的姑娘，就是你在生活当中做什么事儿是用这个速度呢？就是我就做事很着急，就比如说有个事儿让我十天完成，我第一天不吃不喝我也得把它干了，然后剩下九天我就睡大觉我就玩，但是我就是不愿意拖到第十天做完，我就很着急，我就一有事儿我就睡不踏实，吃不踏实，喝不踏实，玩不踏实。啊，你是一个没有拖延症的人。没有，他一天是急躁症，另外九天都是拖延症。对对对对、啊，就是这种，就是这种，就是他说这种啊、嗯。我感觉他能逼死拖延症。你今天说话这个语速是因为紧张快，还是平常你说话语速就这么快？我平常说话比这还快呢。今天他们跟我说慢一点，我已经慢好多了。啊、是吗？他已经尽力了。你要不正常语速给我讲一讲你心目当中的男孩的标准。男孩的标准嘛、啊、就是那种就说话特别有趣的，然后能逗我开心的，但是长得也要比较帅的那种，然后是那种霸道总裁式的，然后会保护我的那种。他说的就是我。不适合你好吗？不适合你。适合我。他要的是李诞式的幽默，张翰的颜值。那你说是我是不符合哪一个呢？你这种性格来录我们的节目会不会特别着急？因为一个流程我们要跟你讲好多遍，以为你没听懂，但其实你懂了。然后我现在主持人明明我要 Q 下一个环节了，我就是不 Q， 我还在跟你聊，你会不会很着急？其实说实话会的。来，嘉宾们，你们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别抢啊！别抢！别抢！没抢！别着急，慢慢来哈，慢慢来。没抢！在这个环节当中抢麦成功的男生可以获得唯一一次和女嘉宾在现场互动的机会，你请千万不要错过。五位男嘉宾，因为我们现在这位女嘉宾的性格非常急躁，你们准备好了吗？来，三二一，开始抢麦！欢迎登录新浪微博，关注东方卫视中国新相亲官方微博，观看合集，边看边聊，相亲趣事，也可进入中国新相亲大。哇，长得最帅的一位抢到了，对，抢到最帅的，抢到麦了。反应最快的就是最适合你的那个。真的吗？因为我刚那么快的语速他反应过来了，我在帮你筛第一轮。真的他们都愣了五秒钟。来吧，三号男嘉宾给我们还是要介绍一下。我是三号崔航通。唱 rap rap rap。小酒窝长睫毛，是你迷人的微笑，怎么都睡不着，就好像喝醉了，终于找到心有灵犀的美好，一辈子暖暖的好。我觉得我们的伴奏老师是不是因为人家长太帅了就不给人家伴奏？不，我是我们伴奏老师实在是找不着这个调，所以没有。对，因为他的 K 是这样滑动的，这键盘的摸不着。那这个歌声你满意吗，女嘉宾？好好听啊，爱了。啊天哪，他的品味真的是，你俩直接牵走吧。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我每天睡不。不是他那个叫唱歌好听吗？他唱的很好听啊。啊，我想问一下现场100位小姑娘，觉得三号唱歌好听的请举手。把手放下，把手放下，放下。啊，居然还有人。哎，这么多人都疯了吗？那可能是我疯了。那有没有跟我们一样觉得三号唱歌很一般的也请举手。哇，这个世界永远是参差不齐的。但你为什么要听男孩子唱歌？其实啊，我觉得就是这世界是公平的嘛，一般就是唱歌好听的男生都不会特别帅，帅的男生都不会唱歌特好听。所以你要选的是唱歌难听的是吧？对对对，其实我要选的是唱歌难听的。那我刚刚是不是该唱差一点才好？不，你已经本色出演了。梦琪的逻辑啊，人长得好看歌就不行。这个我不对啊，我觉得我唱歌就蛮好听的。那既然老天是公平的，我们也想听一下梦琪的歌，唱歌好不好？那我能唱首生日歌吗？我特别喜欢就是参加别人生日 party。 啊，也可以吧，也是个歌。太可爱了。啊，祝你生日快乐。名不虚传啊。啊，不用唱了吗？你真的很漂亮。你唱过现场乐队没有？没有。我们 K-Ball 老师纵横江湖这么多年，从来没有给别人伴奏过生日快乐歌。你跟着他的伴奏，你来把这首歌按照他的调和节奏唱一遍好不好？好，麻烦 K-Ball 老师来，生日快乐，走起。祝你生日快乐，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他唱完，然后生日快乐歌怎么唱来的？谁？我也忘记了。我刚跑掉，只是我没唱。那你来一首，我表演一下。有点像我女儿3岁的时候唱的那个调。老天啊，真的是非常公平的。如果老天给一个人好看的皮囊，再给一副声线，那你还让别人怎么活，对吧？其实就够了，看你就够了，对吧？他的颜值把他的声线给压低了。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5位男嘉宾的关键词，来，大屏幕请显示。哎，我们今天的这个都是图片哈，没有文字。哦，你觉得1号是个怎么样的男孩？啊，这1号就是那种一生一世一双人那种嘛，这不就跟那个鸳鸯很像吗？那就肯定是那种很专一，然后呢很爱老婆的人。白天鹅。啊，对，白天鹅。啊，不好意思，我看成鸳鸯了。鸳鸯啊，它长得像鸭子。这天鹅呢，它长得就像天鹅。哦，对对。为什么是天鹅？你学过芭蕾舞？不。因为我特别喜欢拥有天鹅颈的女孩子。哦，第二个你看出来什么了吗？竹笋是吗？嗯，那就是那种很要强然后很上进的那种，然后事业心很强的那种男生。对对对，反正是褒义词都是对的。竹笋为什么看出要强了？那他势如破竹吗？破竹，不好意思。我告诉你第二个什么意思。夺笋。夺笋呢？说话特别损。对，夺笋呢？你说这个说话，我跟你说，老损了。哎，可以，老损说好点，说好点。就我说话方式，嘴比较毒。对对对对，嘴比较稍微毒一点点。3号男嘉宾，就刚唱歌那哥们儿。3号，这是个饼吗？嗯。如果我没有看错，这应该是个奖牌吧？这是个金牌。哦，不好意思。这怎么能是个饼呢？那这个会不会是一个体育生或者说运动生什么的，然后经常拿奖那种？对，因为我家里都是体育世家，我爸妈包括我也都有很多奖项。你觉得他是什么项目的？我就感觉像是那种击剑的。哦，为什么？你就感觉击剑男生都很帅嘛。夏天的风会永远记得清清楚楚的说。来，4号，这不是锦鲤吗？这不是锦鲤啊！我看他能不能猜出我这条鱼，我看他怎么猜。4号的话，我就感觉是那种性格特别沉稳、特别深沉的人，因为他喜欢黑白色嘛，这不就是黑白配色吗？女嘉宾说你很沉稳，对，我就很沉稳啊。哦，你看出他就是那种很温婉的这种形象，对吧？对。就是永远就是西装革履的那种感觉。对对。你的点我发现都蛮奇怪的啊。是吗？对。来，5号，这应该是关公，一个油画的关公。他感觉他会不会就是那种特别喜欢看历史故事的那种人，然后读的书特别多的那种？感觉是喜欢中国文化的一位嘉宾。也有可能他是个画家。这个其实是我自己的自画像，因为我本身是梨园世家出身啊。哦，你是会唱戏的？我是会唱戏的。我们已经5位男孩子看完了初面貌，你现在按照自己的直觉来选出3位，然后一会儿可以跟他们的亲友团来互动，进一步的沟通。你的选择是谁？我的选择是我有点紧张，怎么办？应该会选我。145。我说会选我这条鱼吧。哦，好，刚刚跟你通话的3号被你。对呀，3号很帅啊。我有点。我就想都交流一下嘛。那你就没有机会选3号嘞。那我们就没有机会看3号了。对啊，对，他唱歌太好听了，感觉 hold 不住。哎呀，这，哎，我觉得我们女嘉宾今天啊，特别符合一个喜剧原理。什么？
打破预期，就是你认为他要这样，他永远不这样，他就一直要那样。错过了，错过了，错过了，我有点开心呢。让我们欢迎一号、四号、五号的亲友团出场。这位嘉宾来自于真爱网，这位嘉宾来自于真爱网。来，我们先请一号王宗卫的亲友来聊一聊吧。女嘉宾好，我是王宗卫的朋友，我是王宗卫的妈妈。宗卫今年24岁了，然后现在是在一家剧本杀做主持人。剧本杀主持人是做什么的？就是带一些去体验剧本的这种玩家进入一个情景当中。就是给你讲这种故事要绘声绘色的，就是很会讲故事。对。主要是因为我们本来我们这个职业也是一个新兴的职业。对，是的，主要是带流程那种感觉。解释一下这个关键词，为什么是一只白天鹅啊？因为当那只白天鹅出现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令人羡慕的王子。今天呢，也是希望帮他牵手一位拥有天鹅颈直角肩的那个美丽女孩。直角肩的女孩子是吧？对。那你觉得今天我们的女嘉宾符合这个要求吗？梦琪，你转过来我看看。女嘉宾的肩很直角啊！哇，真的是超级直角。对呀，很直，很直，我觉得非常 nice。我觉得这个女嘉宾是我喜欢的类型，肯定是我儿子喜欢的。然后就是刚刚女嘉宾说了嘛，喜欢张翰的颜值，李诞的幽默。我兄弟啊，那个张翰的颜值的，他可以靠一靠吧，反正。我觉得这是在给你挖坑。哦，亲友们准备开始编了。至于李诞的幽默的话，他是一个很幽默的人啊。我还可以很幽默的，幽默一个我看看，你看我好不好笑？我就好奇他平啥都哦，不是平时都喜欢做啥呀？他平时。他不喜欢剧烈运动啊，一般就是什么打打台球啊那种比较不用太消耗体力的运动。那太好了，跟我好像，我也是。你喜欢玩什么？平常我平时除了有事儿的时候，我就喜欢睡觉，我也不喜欢剧烈运动，我觉得太累了。你刚说什么？平常没事干的时候你喜欢睡觉？对，我一天就是没事儿的时候，我能睡15-16个小时。睡15-16个小时，他的作息跟我很适合。我也睡很久，我也会睡很久。那你跟他这点挺配。我觉得我刚生下来也睡不到15-16个小时。你现在一天睡多少小时？我还行，我基本都8小时吧，每天。所以你倒头就能睡的那种吗？差不多，但是我要求床垫很好。这么好的床垫哪里去找呢？啊，那当然是喜临门床垫了。哎呀，太好了。我发现你都特别瘦，你这个睡觉能帮助你管理身材吗？可以，其实这是有科学依据的。哎，我真的觉得睡觉可以让人减肥，因为他不吃东西，他就一直在睡。因为有医学证据表明，睡觉减肥法呢，确实是一种比较有效的减肥方法。那我们的喜临门深度睡眠的床垫呢，就可以帮助我们深层睡眠，促进新陈代谢，消除浮肿，刺激生长激素。哎，我来得及吗？那要这样的话，我要买个喜临门回家睡一�睡，我看看我能不能再长高5厘米。所以呢，只要有了喜临门床垫，就能够睡得香、睡得深，一觉变成睡美人。好，来，我们跟四号来聊一聊，欢迎四号侯文宇的亲友。Hello， 大家好，我是侯文宇的室友。Hello， 大家好，我是侯文宇的好朋友，侯文宇。哎呦，听我说，嗨，相信我啊。真的好看，相信我，真的好看，真的好看。然后今天见到女嘉宾，我就觉得是侯文宇喜欢的那种类型，也是他一直在等的那种女孩子。我想借春天的光拥抱你，借夏天的风贴近你，想借秋天。
我跟你说，你们亲友团找的那种特别好看的姑娘来当好朋友，你们要谨慎，你必须得圆回来，你不能让我们女嘉宾有误会，对不对？那个，我可以，如果你选择我们文宇的话，我可以从现在开始跟他不熟，微信立刻拉黑，删好友，从此不熟。我们今天在后面放的这张图片，就是他最爱的白金蝴蝶鲤。我们文宇比较偏爱白色的哦，这条鱼啊，它游动起来呢，更加像仙子一样。凸显出我们文宇啊心中对这个女孩子女神的一种形象的一种寄托，就是粉色的长裙外加白色的高跟鞋这个样子。你刚不是说她喜欢白色吗？怎么又变粉色的长裙？不是的，刚刚一开门的时候，哎，这个状态我就觉得巧了，跟文宇心中的形象一模一样。哎呦，怎么说？您看看，粉色长裙，白色高跟鞋。猪队友，我们文宇他呢，平时就喜欢在你睡觉的时候呢，为你把饭菜都准备好，然后等你叫醒了出来吃，吃完了之后你也不用你打扫卫生，你接着睡。所以呢，你想靠睡觉减肥这事儿以后是不可能了，因为他中间会把你弄起来，然后你就来吃个饭之后再接着睡。对，还不错。他就会一直把那个菜捂热了。就一直在这等着你，你知道吗？用他的胸膛捂着刚刚做好的菜，你不醒他不动。对，菜都放在喜临门床垫上。太感人了，太感人了，太感人了。点赞六六六了，六六六。好，来我们聊一聊五号李阳的亲友，做一个介绍吧。主持人好，女嘉宾好，我是男嘉宾李阳的徒弟，对我又来了，都是老朋友了。但还是带着老任务来的哈，希望帮我师父找到一个多才多艺有才情的伴侣。后面这一幅图片呢，其实是师父自己创作的油画作品。哦，算真。那我师父李阳呢，他现在是浙江大学国际教育学院的教师。啊，哇，好有才华呀。谢谢。他平时呢喜欢戏曲，喜欢诗词，是一个温文儒雅、具有古典气质的男生。在择偶方面呢，他可能更喜欢一个能够跟他共同的吟诗作赋啊，能够一起烹茶煮酒的这么一位佳人。希望今天能找到他的伴侣。那我觉得你们不太搭。我觉得我们很搭呀。我觉得这好厉害，但是我估计不太行。你看，哎，师傅平常闲下来会干嘛？您一条一条说啊。闲下来他自己会作画。作画？你会画画吗？不会。你看，又一条不搭。还会吟诗。吟诗吗？不会。你看又不会，两条。还会养生。我挺养生的。他养生睡觉啊。女嘉宾不是1.225倍速女孩吗？啊，那我师父呢，他就是一个做事情非常井井有条的一个人，能让你的生活有节奏感。有节奏感这个词用得很高级啊。你希望自己的生活有点节奏感吗？我不希望。完了，拍马腿上了。对不起。垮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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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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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垮掉。哎呦，我太喜欢年轻人现在交友观了啊，直接我不喜欢。对，这是唯一拒绝的男嘉宾。哎，真的很少在这个阶段就拒绝了。是的是的。那我觉得他会把我退回去。你 out 了，拜拜。哎，姑娘，你未来想做什么职业？我就想做那种就是钱少一点没关系，但不能让我太累。哦，以我浅薄的年纪，我想问一下，哪一份工作能钱少又没有那么累呢？我感觉其实前台不累，就是坐在前面来一个人，您好，您叫什么名字，可以登记一下您的信息吗，就完事儿的那种。太可爱了。一直坐着不会很累吗？我觉得一直坐着是一件好累的事情。一直站着更累呢。哦。他倒是还蛮实际的，就是他觉得他不累钱少，我觉得很 OK， 就害怕那种想要钱多又多又然后还不累的。对，这个我觉得是有一点。他的要求挺简单的。
好了，刚才我们了解了男嘉宾的很多情况，我们来看一下女嘉宾有什么样的信息呢？请看短片。黑色，沉稳，幽默。哇，好酷啊！我是宗梦琪，反差太大了吧？我出生在一个理性至上的家庭，爸爸做金融，妈妈做律师，潜移默化的我也会用理性思维去处理事情，爱情也不例外。爸爸教给我 Excel 式的交友方式，让我觉得爱情就是一场投资，结婚有风险，投资需谨慎。打分了，我毕业之后就没被人打过分。我谈过三次恋爱，每次的失败不是我意志消沉趁机买醉的借口。一个人，一个角落，一个夜晚，我会不停地劝自己，爱情不是我生活的全部。我通常会用睡觉排解烦恼。好的睡眠会影响我们的决策。第二天重新开始，爱情就要敢想敢做。除了颜值，我想找一个 ETC 男友。 ETC 男友什么意思？开启自动模式，生活才更有趣。拒绝马屁精，互相讨好，互相伤害。拒绝异地恋，我不想网恋，也不想养电子宠物。及时止损吧，姐妹。我是一个有趣的人，在等一个有趣的你。我觉得反差很大，他在台上他表现得很甜美。对，其实他平时生活里还是挺酷的，很飒的感觉。你不觉得他在短片里面的形象和他今天在本人是两个人吗？对，酷啊！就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差异呢？嗯，我觉得你这是一个商界精英。就刚我们聊的时候，感觉你特别的佛系，但你那个 VCR 里面说你要投资，对吧？这个婚姻是一场投资。什么？你刚说你们恋爱是你爸教你什么 Excel 表格 ？Excel 表格男友法？这什么意思啊？那确实是因为我爸是搞金融的嘛，他想事儿就是特别的 Excel。特别的 Excel， 对对，特别 Excel。他咋 Excel 了？我上大学嘛，他就害怕我被渣男骗。他说：“你就是，如果你身边有你喜欢的，就是或者你可以发展的男生，你就把他们的名字列一竖排，然后把你在意的点列一横排。就比如说长相、颜值、身高、职业、性格什么的。”长相、颜值、身高，这仨好像是一回事。对对。还有这种操作，然后这样的话就算出一个加权平均，算出一个数字，然后数字高的那个你就投入重点精力去和他发展，然后数字低的那个你就放弃掉。我以为数字低的就分配少一点精力。不是不是，其实我觉得他这个点我都挺符合的，就颜值、身高啊什么的，我觉得我都还 OK。 那目前来讲，你放眼望去谁的分比较高？四号。四号站起来我看看。 OK， 你好凶啊。四号站起来我看看。因为我刚才也是觉得我像他一样酷酷的。可以，长相、颜值、身高都还可以。帅的，四号是帅的。 Oh my god， 我高兴恋爱啦，都得是出生活个恶心的魔法总在那。你在感情上这么理性，你在生活当中有没有其他事情也是很理性的呢？我花钱特理性，也不是理性，就我花钱特抠。哟，就我花的很少，我不喜欢花钱。哇，不喜欢花钱。那你一个月大概花费情况怎么样呢？我现在不知道，反正我之前有个包，我买了个二手包，然后我用了三四年。我之前见朋友，朋友就说你这黑包真好看呀。我说我这是个米色的包。他说都被你用黑了。哇，就是过俩月就是又买了个新包。对对，特别搞笑。你介不介意男朋友买二手包给你？你介意吗？我不介意啊。哇，这点很棒。我觉得大部分女孩子都会很介意的。对，我觉得90%女生都不会接受。对对对对，这点绝对加分，太加分了。如果你说你老公送你一个，说哎，这是我买的二手的包，我特意给你挑的一个二手最旧的一个。这不得吵架吗？我会介意，我自己可以买，但是我觉得送我的我不太能接受。但是你是毫不介意。不介意啊。
我觉得梦琪特别适合有一个词叫做低欲望社会，这就是一个欲望没有很强的一个女生。嗯，天使啊，哇，这么炖的挺好的。但你说那个什么 ETC 男友什么意思啊？对啊对啊对啊，就是我想找一个平时就是不会老顺着我，就偶尔会怼我的那种人。嗯，天哪，这样子啊。就为什么要找一个喜欢怼你的男孩子？对啊，因为就是他如果顺着你说，说明他没有经大脑思考。就比如你问他这衣服好看吗，他说好看的呀，他肯定就是瞎说敷衍你呢。但他认真跟你说我觉得这衣服配色不错，就是有点太长了显得你腿短，那就很认真啊。哦，就一定要给出具体的建议。那要是我的话我会这么说，你无不无聊，就你这身材穿什么不好看，烦。哎，这我也喜欢，好喜欢，天哪。张萌姐聪明聪明聪明到位。你怎么能这么不会照顾自己呢？对对对对对对，你怎么能吃这个呢？这不是有燕窝吗？我太快乐的疯掉了。其实开玩笑生活更有乐趣。哎，那你是怎么样跟前任分手的呢？我就是异地恋分的，我接受不了异地恋。啊，对了，我要问一下妹妹你在哪儿？你现在在哪儿？我现在在上海。那正好我也是上海的，其实我觉得我跟他很合适。那有哪个男嘉宾是在上海的？举手。一个都没有。我觉得选的也蛮准的。pass 这两个正好是我们上海的。我们随时可以来上海。来了就直接扎这儿了，真的。所以现在文宇是在北京。是的。他可以来上海吗？他可以来上海吗？可以的话就 OK 一下。可以 OK。OK， 他可以来。已经了解了这么多信息了，那接下来你马上要做出选择了，来，请到你的选择位。你的选择是留下哪两位？我的选择是留下四号和一号。那师傅，对不起了，徒弟又要跟你说再见了，再见了，师傅。徒弟一会儿再来。好的。下次再吟一首诗。好的，我已经做好准备了。欢迎登录快手或快手极速版 APP、腾讯视频、爱奇艺、百视 TV 观看完整节目。现在你就要做出最后的选择了，这才是最纠结的选择。我觉得四号其实可以考虑一下。哇，给你。四号呢，我感觉从他两个朋友来看的话呢，他也应该是属于那种比较有活力的，然后性格也比较好。女嘉宾，我们重庆小伙们用一句话形容就耿直，来上海你一句话的事儿，随时都来，而且我们来了就扎在这儿了，希望你可以多多考虑一下。我们现在要关闭楼上的玻璃房，我们的各位男嘉宾要进行一个反选，你们对女嘉宾是否同样心动呢？如果是的话，那么勇敢地往前迈一步吧，请我们的一号王宗卫走到红色的幸福之门的后面，请我们的四号侯文宇走到蓝色幸福之门的后面。宗梦琪，请选择。我选择我想看到四号。想看到四号侯文宇，来，我们要升起蓝色大门，四号在不在门后？Cause what you got is
梦琪，她的长相符合你对于张翰外表的要求吗？不像张翰，但挺帅的。我可以看见你忍着伤悲那一双爱笑。女嘉宾你好，然后我在上面看你的时候，在抢话筒的时候，我就特别想说你目光独有的温暖。你是落入凡间的仙女吗？手心的角落，此生而不自觉，你值得被疼爱。纯洁洁白无瑕的仙女，我觉得说的就是你。然后我拿的这束花是我最喜欢的一种花，叫小雏菊。然后它的花语是期待和天真，它的花的每一个花瓣都代表着对爱人的一种期待。然后我希望你跟我在一起以后，你的生活里每天都是一个天真快乐的一个女孩，然后你可以随便的睡，把一切都交给我。手心的蔷薇，在你做出最后选择的时候，我们还是要把机会留给两位从来没有出现的男孩子。我们有一个抢亲的环节，那如果我们剩下的二号和三号同样对我们的女嘉宾心动的话，你们现在就可以按抢亲了。当然抢亲是有风险的，如果抢亲失败，那么我们的男嘉宾也要离开中国新相亲的舞台。现在我们来倒计时，看看有没有人抢亲呢。五、四、三、二、一，请亮灯。有可能是一号，有可能是三号。哇，梦琪反而变得好紧张了。那我们来期待一下是几号男嘉宾来抢亲呢？打开大门。我感觉女嘉宾突然间严肃起来。女嘉宾你好，我是崔航通。就是其实我很紧张，然后我对喜欢女生不知道该怎么表达。其实一开始我在上面的时候，你把我灭了，然后其实我很伤心，所以一开始我就想着什么时候下来就抢亲。你说你不接受异地恋，那正好我也是上海人，然后我也一直在上海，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我们很合适。然后我的职业是男团 DJ， 然后加网球教练。可能我的职业可能会让你没有安全感吧，但是因为我想坦诚一点嘛。但是其实我是一个在恋爱中其实会很黏女朋友的一个人，也希望你能给我们彼此一个更进一步发展的机会。我只想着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愿意吗？不管是多远的。
适合。我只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底呀，不管是多远。你之前已经拒绝我一次了，那你要拒绝我第二次吗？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里呀，就算不能在你身旁，也要奋力为你啊。我没有想到这样的人还需要来相亲。对对对，哎，他真的为你挺有勇气的。他的颜值真的算真的很高了，但今天抢灯是鼓足了勇气。好，现在四号是之前在你的 Excel 表格里边一直加权平均数非常高的一位，三号是鼓足了勇气来到这个舞台进行抢亲的。如果你没有选择他，他也要离开这个舞台。那现在你的选择很关键了，你今天在这里最后选择的是三号还是四号？梦琪，请选择。五、四、三、二、一。我的选择是。三号男嘉宾。也谢谢四号侯文宇，谢谢，请回到玻璃房吧。谢谢四号侯文宇，谢谢。加油加油，四号，我们还有机会啊。嗯。拜拜。恭喜二位成功牵手，做好睡眠，恋爱有点甜的喜临门床垫，带你见证幸福时刻。本季配对成功并领证的情侣将会获得喜临门送出的大礼包，未来婚房的床和床垫由喜临门承包。喜临门希望所有人都能够拥有深度好睡眠和甜蜜的爱情。恭喜恭喜。我当时就特别惊讶，然后我就想到，哇，好帅啊，这么一个大帅哥竟然来抢亲我了，太幸福了吧。说好结婚送床垫不要忘了哦。本节目由世界领先科技健康深度睡眠的喜临门床垫独家冠名播出。追求最甜的恋爱，享受最深的睡眠，年轻人就要最好的中国新相亲，让九五后的青春从喜临门出发，甜蜜生活来点电。接下来上场的这位女嘉宾，她有一个非常响亮的抬头，叫最美包租婆。最美包租婆有很多房，来，让我们欢迎女嘉宾王嘉欣。哇，这腿真可以啊！哇，这个好直的腿啊。哇，很漂亮，很漂亮，很有气质。我的妈呀！哇，好美啊！哇 ！Hello， 大家好，主持人好，爱神姐姐好，我是来自山东济南的王嘉欣，1998年出生，今年23岁。98年，年纪又小又好看又有钱又有灵气啊。哦，我好喜欢。Come on， 好想谈恋爱，在夏天天天的恋爱。那不行，不能跟我抢。说我是包租婆呢，我的确跟不动产有些关系。一是我在济南目前经营着8栋小公寓楼。啊，天哪。我自己就是一个不动产，我从来没有离开家乡去其他城市生活。
很想去外面的世界看一看，所以希望你就是那个有能力把我挖走的挖掘机。哇，哎呦，你这一出场我还好不好意思把你请到我的身边呢？快站到白老师身边让我们看一看。你这个，我感觉百克丽老师好尴尬呀，站着。对啊，感觉有点压力呢。我们这都找的什么女嘉宾？怎么找了这么高的女嘉宾？我天，你有多高啊？1.78米健身高。1.78米？对。天哪！1.78米！哇，这太高了。那你之前的男朋友找的都是比你高的吗？对，都有比我高。但是我对男朋友的要求就是身高还是蛮友好的，只要超过1.75米就好。他超过1.75米就行，那肯定我被 pass 了。你多高啊？我1.73米。1.73米呢？pass了。主要我的身高被颜值给压下去了。那你有没有考虑过男朋友的感受？万一他们不能接受？没有啊，我觉得男朋友他那个身高正好就是我可以搭一下胳膊啊，还是蛮舒服的。然后可以壁咚一下男朋友，不要说话。我们这儿男嘉宾估计今天压力也挺大的。压力好大呀。也有很高的美女然后配我这种个子的。你是说王祖蓝吗？还是要聊回包租婆。你刚才说了经营了几栋什么东西？经营了8栋小公寓楼，是我妈妈给我投资的。哦，我妈妈比较有眼光，开的地方是属于在济南稍微有点偏远的地方，那里有很多企业的工人，他是宿舍住不开，所以在那里开了公寓，以宿舍的形式往外出租，价格也比较实惠，这样工人们也有一个好的休息环境。哦，我觉得他这么大的生意肯定得需要一个保镖。开车兼保镖。你经营多少年了呀，妹妹？我经营了差不多2年了吧。21岁就开始经营。我其实一点也不清闲，我属于身兼多职。我还有做模特的工作。这是模特啊。我看着我身材很好，天，腿好长。我还经营了一个服装网店。哇，然后还在看那个上网课，平常看会计啊金融这方面。哇，副业做的也挺风生水起的，然后主业做的又好，很有能力的一个女孩。对，因为我妈妈她常常教育我勤则富惰则贫，因为她自己本身是做工程的嘛，她是一个特别强势然后又特别能吃苦耐劳的人，所以她也绝对不允许我懒惰，而且我是没有周末的，就是全年无休。天哪，震惊到了。天哪，越优秀的人越努力，但是这样压力很大呀。接受不了这样的吗？我有一点接受不了。我本身也是闲不住吧，再加上我妈妈是一个很强势然后从小很严格要求我的人，她感染了我很多。我觉得女人一定要有自己的事业才能给自己足够的安全感。哎呀，真的厉害。我对于生活习惯好的人感觉特别好。他告诉我，就是说以后结婚后你也必须每天醒来第一件事化妆，即使你不出门也要化妆，因为不能在自己另一半面前就是不化妆。你在家平常也不太可能这么极致吧，萌萌姐？我没有了，我在家我只要不出门不工作的话我就不化。这头都不洗还化妆？你怎么知道我不洗头啊？我还是洗头的好吗？这行不都这样吗？只要不工作老天爷都不要想让我洗头，真的。所以我女儿一看到我就要觉得啊，妈妈今天不工作因为没有化妆。就是我每天都出门要化妆，所以我想用一个一直陪伴着我的东西来考验一下。什么东西？镜子。不对，是口红。我老直男了，我对口红一窍不通。我也是。
我根本分不清那个。这个让男的猜口红啊，真的是送命题。我觉得大部分的男生他们认为口红就只有一种颜色是红色。要不然呢？啊，不用考验了。但是你知道男生对口红是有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吗？嗯。如果你今天你所有的妆都不涂，只要你涂了一个红唇，他就说哇。今天全妆啊，对对对，你觉得我们这种男的会说出全妆两个字吗？真的呀，说哎呦，今儿化了这么全的一个妆啊，这么浓的一个妆，其实你就涂一个唇膏，然后你第二天呢，你涂的都特别全，然后什么眉毛、眼线啊什么的都画得很全的时候，然后没有涂口红，说哎，今天怎么没化妆啊？太对了，真的。所以你看，你们以为重视的是眼妆，但其实我们男人看的是你们的嘴唇。没错，而且男人不会说哇，你今天好不好看，他说啊，你化的妆好浓啊。对对，这好烦呀、啊，这种男人。对，怪不得他这么重视唇膏的颜色呢，口红怎么考验别人呢？这是什么意思？在七种颜色里有我喜欢的口红色号，我想让就是在场所有的男嘉宾都选一个认为适合我的口红色号涂在那个手背上。天哪，送命题啊，这怎么选啊？说实话我都不一定能猜出来。这样啊，我们导演把我们化妆室的那个唇膏盘给我们的男嘉宾，每人选一个适合女嘉宾的颜色涂在手上，看看谁能够涂到我们女孩子的心头号。选自己的好。哇，你这么选，你把人口红都弄坏了，人家能选你吗？我这写的有点扁吧，这个字儿。你这太扁了吧？我觉得要写的工整一点。哎，但是我这个毛好多呀。有的人不刮了手毛再上节目呢。我也不知道，后悔了。好，这是一号男嘉宾涂的颜色，有点玫红色啊。一号男嘉宾是不是因为手毛比较长的缘故？怎么感觉有点磨在一起了？毛手套，嗯，手套。我觉得你这招挺狠啊。你是不是想看别人手啊？对呀、啊。对对对。其实主要的目的不是在于口红，我主要是看一下手长得怎么样。挖个坑往里跳。哎，我感觉女嘉宾很聪明，她这样通过侧面的看一下男生的手。看看二号。哎呦我天哪，这涂的。二号怎么还把黑色给涂出来了呢？感觉像涂了老干妈。弄得已经开始掉渣了，用劲也太大了吧。我老直男了。醉了。哎呀，喜欢这个手吗？这个一般。不喜欢这个，那来二号过。三号。哎呦喂！妈呀！哎呦，这毛真的是。这是我本来就已经被说了，你这毛比我还多的，我好丢人啊，我不想活了，好想死啊。说明他是一个真正的男人。对，他这个绝对是男子汉气概。哎，山东丈母娘喜欢这样的女婿。那只是丈母娘喜欢。我直接就被 pass 了。那不好意思，三号，万一他一会儿选你了对吧？四号。啊，这还涂出一种晕染的效果呢。我跟你说，四号他是先涂了一个其他的颜色，又用这个更深的红色给盖住了。你看到没？他有两个。不是，这个就叫薄涂和厚涂之间的区别。我还耍了个机灵，我说四号很纠结，他用了两个颜色，结果人薄涂。没有。四号，你怎么会知道薄涂和厚涂？你好会啊！有没有很有经验？好，来五号。哎呦，五号的五写那么圆润，好可爱啊！感觉五号应该年轻一点的样子。这怎么看出来？因为感觉他的手部皮肤毛还没长齐。毛还没长齐，但是我是年龄最大的。看手背能看出年轻和老吗？可以啊，你看你的就有点干燥。我手背干燥了吗？已经长了老人斑了。老年斑。你怎么知道？平常我们就喜欢敲敲胆经什么的。你看了一圈男孩子的手，你现在看起来你最喜欢几号选的颜色？我最喜欢的是五号。谢谢。就承认一笑倾城一见怎难忘。
我还是就是内心比较小女孩一些，喜欢稍微偏粉嫩一点。万一他的手比较有迷惑性呢？是属于那种年纪很大但又是千年老妖。百克力说的好准啊，只能说明我保养的好。哪儿哪儿都皱，就手长得嫩。所有的护肤什么都在手上。对，平常没事就到商场试精华，这巨嫩无比。你是对五号有多大的敌意？应该不会有这么奇怪的人吧。来吧，我们五位男嘉宾都有各自的信息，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三火，哇，这一号好酷啊，感觉一号是个设计师。感觉一号像一个服装设计师。对，一号站来我看看。一号身高1.76米吧？对对对，这都能看出来。那好家伙的，哦，很帅很帅。好，二号。我觉得这个图片就很像就是老年摄影组拍的那种风景照的感觉啊。老年摄能联想到这儿吗？多损呢、啊、不是，那你看那两个损，充满生机的损啊。二就上次没有出来的那位，多损啊。二站起来我看看。二号的发际线真的很低哎、哦、你涂了多久这发际线？天然的发际线达人。什么发际线的嘴巴的人吗？那个好可爱。三号好可爱，那个毛手套的那个。不要纠结三号的手毛了，纠结一下三号为什么要选一个毛茸茸的动物。它这个动物很可爱，爱看书。对，这是一只仓鼠，就是很萌萌的，很爱看书吧。对、okay. 我觉得没有男人会这样刻意标榜自己毛多。哎，你不知道过了40岁啊，谁头上的毛多啊，那真的很骄傲呢。就怕长错地儿，长手上了。那你猜一下，你觉得三号是个什么样的男孩或者什么性格？嗯，就是毛多的男孩。完了，这人设回不去了。三号是哪位？啊，三号很帅。啊？三号很帅。哇塞！我跟你说，三号的脸比手好看太多了。你爱着我，也爱着你；你想着我，也想着你。反正都爱来爱去，为何还？来，四号。海绵宝宝，海绵大星，大星。四号站起来。他的气质跟派大星蛮像的。那你觉得四号是海绵宝宝型还是派大星型？应该他自己想的就是他自己是派大星，然后女朋友是海绵宝宝。哦，我是海绵宝宝，不是派大星。来看看五号吧。五号，这个难道这是他的职业吗？唱京剧的，喜欢吗？淑女不可以说不喜欢，只能说还不错，还可以，还可以，还不错。哦，五号的手可是你最喜欢的。你想一想，如果这幅画是用他那双美手画出来的，你会喜欢吗？会喜欢。这样莫名其妙的爱上你，你的微笑我陷入。现在你要根据这为数不多的信息，以及刚才你对他们手的感官，你要挑出三位来，我们要请出他们的亲友团。好，我会 pass。 我感觉你肯定会出来，五号肯定会有的。你的选择是我的选择是一号、三号、四号。有我，有我，有我，有我！好，恭喜1、3、4号男嘉宾。引出我们1、3、4号的亲友团，欢迎你们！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这位嘉宾来自于真爱网。Hello， 哇，都没有见过。来，我们先请一号李欣亲友。女嘉宾好，白老师好，两位女神姐姐好，我是一号李欣的亲友。那李欣呢，是一个别人哈哈哈，他只能发哈哈的福建狼。他目前的职业呢，确实是一个专门给宅男设计服装的服装设计师。其实不对，我并不是说只给宅男做衣服。他这么懂宅男，他自己是宅男吗？我不是宅男。他不是，他是非宅男。对，非宅男。所以我这次来就是为了帮他摆脱一下这个宅男的闭环，你知道吗？所以他还是宅男。对啊，你这个朋友得坑你啊。对，他没给我解释清楚，你是死于话多。我好难受啊。宅男在家里还会管自己的穿搭吗？那会不会生意不好？没，对你的收入产生了一些疑问。当我们所有人都关注他设计的好不好的时候，只有你关注他生意好不好。你对男另一半的收入有什么要求？就是我希望男生的收入水平和我相当，或者比我高。哦，在座的各位有压力吗？主要人家也看不上咱。我没有压力啊。你家有八栋楼吗？我家有酒店。可以。但是如果你是潜力股的话，我也会考虑。嘉宾也太体贴了吧。来，三号沈兆成亲友。收藏江书是他的癖好，读玄幻小说是他的爱好，研究菜谱是他的喜好，希望你今天能成为他的心头好。他就是你的四好男友沈兆成，今年24岁，身高1.81米，体重128斤，来自辽宁大连。现在吧就是任策划运营经理。不是兄弟，你那个连音能不能说得慢一点？你第一个什么什么癖好我就没有听清了，感觉像是在说相声。他什么经理？就是策划运营。哪个行业？电商。那他赚钱的能力好不好？照女嘉宾可能还差点。对啊。差多少啊？差的。你俩是同行？他是我领导，但是我们生活中也是朋友。那说句实话，你领导赚多少钱你未必真的知道。他比我，反正他肯定比我多呀。长得这么帅还能当你领导，真的是没天理了。他还比我小呢。哎，怎么听起来你很不服气啊？怪不得刚才介绍他的时候你就这样故意滑音，人家平时说话没有连音的，故意练了好几天连音，就是为了介绍不清楚。你是什么队友？你亲友想上了。你对三号好奇吗？好奇，因为我觉得就是他是做电商啊，然后又长得帅啊，就是种种标签打在一起，我就是很好奇。一天一天贴近你的心，你看心。三号有多高啊？三号1.81米。啊，那刚刚好。我是真实的1.81米啊，我穿的鞋应该有1.85米。你的鞋这么厚啊？你的鞋4厘米吗？但是我解释一下这个毛长的问题啊。这你怎么解释呢？其实没有那么长的，就只是胳膊而已，胳膊而已。这个东西，但是假如说你不喜欢 ，OK， 我可以去带他去医院打掉，好吧？你去脱毛吧。太狠了吧！这你也能做出？他是你领导。三号愿意打掉吗？可以，等了好久了，没有机会。我想问一下，三号男嘉宾的皮肤白吗？白。白，他喜欢肤白的。牙齿齐吗？你自己下牙。不齐。他的什么外貌这个方面是肯定是达标的呀。哦。那如果说他真的很帅的话，你愿意把那个收入标准降低一点吗？我愿意，降低一点。没有，三号是挺帅的。我和你要去闻闻新鲜的春天。好，来四号朱广帅亲友。
百克丽老师好，爱神姐姐们好，然后女嘉宾好。Hello， 我们是朱广帅的好朋友。播音箱好重啊！朱广帅呢，今年26岁，是中国传媒大学的硕士。哦、现在是一名媒体人。对。然后呢，他的关键词“海绵宝宝”是指他不仅外表帅气阳光，内心也是温柔可爱的。怎么说呢？就是他既可以一本正经的做新闻，然后又可以幽默风趣的逗你开心。他就像一个小太阳一样，就是，有他的地方就会有欢笑，照耀别人，去照耀别人，而且一直很欢乐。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是想为他带走一位有着门当户对的实力，然后郎才女貌的颜值，还有金童玉女匹配度的另一半。我觉得女嘉宾非常符合他和我们心目中的形象，希望你们关注我们。哎，请问你们两个是跟那个男嘉宾什么关系？我是他的初中同学。我是他的大学同学。对，一听这个小伙子就是口齿伶俐，就是一看是学播音的，毕业的播音主持的。嗯，那你们说，就是要想找一个有跟他门当户对实力的女嘉宾，那朱广帅的本人的实力怎么样？我觉得是、这个，我觉得是可以达到女嘉宾的要求。我门当户对的实力，你遇着对手了。我有实力，我有实力，我有实力。那就先说身高吧。身高，我们帅哥有我高吗？我们帅哥是1.75米，跟我一样高，差不多。到你的底线了，刚刚及格吗？你站起来，我看看。你要不要跟那个女嘉宾比一下？你站过来。我们以你为来来来来来。呀，我感觉好像自己。他还穿了一个没关系的，他穿了个厚底鞋。就是。不行，这太高了吧！好嘞，请你回去吧，谢谢。好，女嘉宾，你觉得这个身高你 OK 吗？我觉得身高只要超过1.75米就好。我穿的鞋子再平底一些，然后她再垫一垫内增高，应该还是可以的。女嘉宾也太体贴了吧！四号，你站起来，我看一下。四。还行啊，也挺高的呀，我感觉。三号，你站起来。三号。哦，还是比四号还是会高一些，还是高。好嘞，知道了。好。哦，四，刚才左边是四，右边是四号吗？对对对。哎，今天都好帅啊，都好帅。哦，是这样的，那个朱广帅，我们在上大学的时候，他被称之为是黄之烈。但我感觉他长得有点像李玉刚。啊？谁呀？四号吗？感觉女嘉宾听了男嘉宾的优点之后，纷纷降低了自己收入的标准。他不用降低标准，没因为我符合的。我就喜欢你，没什么道理。好嘞，咱们这样啊，马上就要3选2了，你要选两位留在这儿。这三位呢，四号明显对你非常感兴趣啊。在选之前，我们还是要来问一下爱神姐姐的意见，对吧？毕竟你们看过男孩子们。我觉得要选3号跟4号，因为3号首先刚才我们看到了，长得特别帅，真的挺帅的，我觉得你会满意的。然后他年龄，我觉得你也很合适。然后我觉得4号他明确表示你不用降低你的经济标准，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高的一个自我要求，所以还不错。我一般跟那个思文都不太一样，但是今天我跟他高度的契合。3号，你肯定今天不虚此行。萌姐太夸人，夸的我都不好意思了。他们都很看好你。然后4号我觉得也旗鼓相当。4号总有一种从内到外的这种自信吧。迷之自信啊！如果你觉得身高不是问题的话，我觉得这两个都还不错。嗯，这都是我们男方目前的所有表现。那接下来选择权就要交到你的手上，你心里有谱了吗？有了。好，进到你的选择位。女嘉宾王嘉欣，你就要从这3名男嘉宾当中选择2位留下，现在请说出这2个数字。我的选择是
恭喜三号和四号被选择。那一号理性的亲友，咱们这个毫不意外，再见啊！好，再见。有缘再见，有缘再见，有缘再见，拜拜了，兄弟。欢迎登录新浪微博，关注东方卫视《中国新相亲》官方微博，观看合集，边看边聊相亲趣事；也可进入《中国新相亲》话题页，观看相亲发糖时刻，每周解锁热议讨论。那现在，请关闭我们楼上男嘉宾的玻璃房，我们就要到了男生反选的时间了。所以，三号、四号，两位男嘉宾，如果你们也对我们的女嘉宾同样动心，勇敢地向前一步，来到我们的幸福之门的后面。那么三号沈兆成，请你站在我们红色大门的后面。请我们的四号朱广帅站到蓝色大门后面。接下来我们的女嘉宾就要选择让哪一扇大门打开，你还有一些时间请考虑。嘉欣，请做出你最终的选择，那个数字是，来，三，二，一。我好怕，就是我想选的号，然后没有选我。你想选谁啊？我的选择是三号。三号，看一看红色大门打开，三号会不会在门后呢？没在。三号没下来。三号没有下来，我的妈！我觉得要选三号跟四号。三号，沈兆成，请你站在我们红色大门的后面。我对这个女嘉宾的话，可能就是我没有什么不，我对她没有坏印象，但是我觉得可能我真不适合，我的段位跟人家不匹配，配不上人家，真的配不上人家。我的姑娘，你别等了，她已经坐上那趟远去的列车，原谅在转过身以后，她没有回头，是害怕你也哭红了眼眸。啊，可能还是有点压力，就是有一定压力的。其实他其实就是有说过不太喜欢就是比他强势的女生，但是没有关系，妹妹，我觉得你今天的表现特别好，因为你做自己，然后很勇敢，很真实表达了自己。是这样，所有的爱情，当你没有遇到直面他怦然心动的那一瞬间，都是预设。但是我们还有一个机会，四号有可能会在蓝色门的后面。那我现在就是还可以再选择是吗？对，你可以选择四号。我该不会开启蓝色大门门后又没有人吧？四号他不可能没有站在蓝色的。但是之前有一个没有第一时间选择他，对，有可能他会有点难过，他就走了。也很有可能哦，你要不要试一下？这个还是从来没有在我们新相亲。四号不会。你先等会儿，你又不是四号。我以对他的了解，我觉得他一定会在蓝色。试一下吧，你要不要打开？我的选择是四号。他愿意给四号一次机会，但是朱广帅，他会不会此时压力也很大？会不会因为第一时间没有选他？会不会因为突然想到了身高上的差距，
要直面惨淡的人生的时候而逃避呢？蓝色大门请打开。本节目由世界领先科技健康深度睡眠的喜临门床垫独家冠名播出。所有人问我，又做老板又做红娘，会不会忙不过来？怎么会？我有喜临门，深度好睡眠，为我缓解一天的疲劳，提高睡眠质量，即使睡得少也能睡得好，充满能量，迎接全新幸福时刻。欢迎在各大应用市场搜索下载百事 TV， 观看《中国新相亲》往期精彩内容。时间是你的了。女嘉宾你好。我觉得你现在特别理性，然后我觉得其实我们是可以放松一些的，可以在未来的生活当中，我就可以像海绵宝宝一样，不停地让你开心，让你的生活当中没有任何的黑暗。很好，很适合，哇，好暖呀！对啊，我特别会做饭，所以说我也希望能够让你，生活得更好。真的好阳光直率。虽然你的身高没有那么那么的高，但我觉得你的思想能力非常非常的高大。嗯，谢谢。朱广帅，你觉得今天会有人抢亲吗？我觉得不会，因为条件不如我。哎，这小子说的话，我能抢亲下去。哎呀，看来你今天是必胜而来啊。我觉得就是通过这个短暂的时间的了解啊，我觉得就是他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其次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善解人意的人，因为刚刚他的好朋友又上来跟我比一下，我觉得我穿高跟鞋有点高，然后我怕有点尴尬。不会啊，不会，你的锅，不会的，他的锅，不会的，没关系。所以你最后的选择是什么？我最后的选择是。我最后的选择是四号。他俩好配，我觉得好甜啊。恭喜我们的女嘉宾和四号朱广帅牵手成功。哇，我好开心啊。哟，直到遇见你，我相信了命运，这未来值得去努力。太好了，我还有礼物要送给你们。
本季配对成功并领证的情侣将会获得喜临门送出的大礼包，未来婚房的床和床垫由喜临门承包。喜临门希望所有人都能够拥有深度好睡眠和甜蜜的爱情。浩瀚星海中，浩瀚星，再次感谢两位来到我们的节目，加油，恭喜，好棒啊。虽然我前面提了很多条条框框，但是我很相信缘分这个东西，我觉得我们两个相处的话应该会比较合适。好，你稍微抿一下。我希望以后每天陪伴我的不只有口红，还有你，而且还有喜临门床垫。哎，佳欣，你知道那是什么吗？不知道。那是喜临门不仅有床垫，还有那种护脊垫。哇，喜临门不只有床垫，竟然还有护脊垫，看来我要批发带回我的公寓了，把每张床上都铺上青春护脊垫，让每一个客户都拥有深度好睡眠。本节目由世界领先科技健康深度睡眠的喜临门床垫独家冠名播出。欢迎在各大应用市场搜索下载百视 TV， 观看中国新相亲往期精彩内容。中国新相亲爱神喜临门再次祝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那本期的节目就是这样了，每周六晚欢迎大家准时收看东方卫视中国新相亲，谢谢大家，辛苦了，辛苦了。